那我想请问赖副总统，也许说这的权力造成这个的腐败，所以我想请问，目前您个人民进党诸多的贪污弊案事件，你有没有什么解决方法？像你们刚举的这些例子，好，好比说刚刚举这些例子，基本上我意思是说，你们刚举的是此起彼落举的这个例子，因为大家要知道，民进党历史是从1986年9月28号还在戒严时期，民进党执政这几年来，虽然有许多建树，在政策上、在政绩上有许多建树，但是呢，也有许多包。我想问题是在这里。好，简单这样回答你。谁看哦？他到底在讲什么啊？那讲这些话会有人信哦？有啊，他顾好那35%就好了。他没有大力帮现有政府辩护。所以他心里是知道有问题，可他不能讲，讲了会得罪蔡英文啊。那第二个他也不能换部长啊，对不对？所以就干脆就讲成这个样子。那他这个就有点尴尬，又不愿意帮现有政府辩护，又不能承认现在政府做错，啊，又讲不出自己的伟大的愿景啊，因为他当过行政院长，很容易被质疑。你以前为什么不早做呢？那现在要选总统了，要来骗我吗？他就处于这种尴尬的状况啊，而且他的个性本来就保守谨慎，我认为赖清德不是一个很强的候选人。两岸他又不能回答，哦，整天都在，所以你看一下，只要有那个抗中保台的议题，就赶快抓住救命的稻草，是，对不对？对，很明显。又要再讲一下，那九二共识就是投降啦，就是没有主权啦，又来了嘛，不是马英九。国庆不去，那就回籍又是这种东西了，他就只能这边转来转去了，就是这样啊。所以，我坦白讲，这个选举，我认为赖清德已经到顶了啦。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非绿阵营还没有整合成一组有力量的挑战者嘛，所以他可以不一定要理你啊。问题在这，对不对？对。如果你们，比如说假设全部人家整合了，你就紧张了，你不回应才有鬼。对。民进党执政这几年来，虽然有许多建树，在政策上、在政绩上有许多建树，但是呢，也有许多包。我想问题是在这里。好，简单这样回答你。奉劝呢，赖先生，不要再讲这种赖皮话，不要再讲这种赖皮话，不要再讲这种赖皮话。